好，那南部无东部这边，咱输者雨嘛是着真忝哦。未少所在是一头霾，甚至有所在水崩山路就安尼来未通。台东呢咧变雨，也南电川雨水量一天落来哦，就超过300毫米，地势溪水是涨起来。也花莲大鲁古国家公园，讲有一人哦去爬山，煞失去联络，即马也搁咧找人。早起南市风强雨大，居民翕到串流的土沙水往海底灌，伊直讲这是真正的黄河入海流。居民出门食一个早顿，目睭前的街路变做河流，差一点仔无倒转去。出门的南市居民也感受到丹那市带来的强大雨势，行伫外口，目睭拢闭袂开。丹那市快扫，南市早起有明显雨势，龙岛溪边仔的大水沟，土沙水规个拢溢出来。西林部落中道的时阵，野溪土沙水搬过大路，有几个地点出现土石流。官府宣布下昼1点起停班停课。上午就是特别的大，有很多的地方就是因为有土石流，然后河水就是野溪这边就暴涨嘛，跑到马路上，有些地方就没有办法通行。大雨下袂赴，就到宽岛公路叉口路段，也出现路面积水，连徛过拄定野水淹到脚目。早起雨落袂停的，也阁有台东县大金乡南田村，到下昼3点半，一日累积雨量已经超过300毫米，头发溪水涨起来，溪边环顶全拢是落来土沙水4过流。土沙水也搬过南回公路大武南行路段，道路积水爱细路行。花莲七彩潭早起风险明显变大，有游客选择提前转去，也有人早起照常出海上海岸，只是花顶拄到增强风影。看到你们全身都湿哒哒的，有下雨吗？没有，说回来的时候浪很大。下昼伫太鲁国国家公园传出园区内有一队一人失联中。可能是因为他电话没有开机，所以我们一直联络不到这一队队伍。这一队一人有申请银行计划被移来自北方，有计车落落山。台管所表示会继续联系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